大家都知道香港是实行联系汇率政策的。由1983年开始，港英政府就将港元和美元挂钩。但大家有没有想过，香港以前明明是英国殖民地，为什么不将货币和英镑挂钩，而是和美元挂钩呢？其实早在1930年代，港币的确是和英镑挂钩的，政策就一直推行了近40年。由于1972年英国政府决定给英镑自由浮动，所以当时就将港元改和美元挂钩。不过由于1973年发生石油危机，导致美元弱势，措施只是实行了两年，港元就改为自由浮动。70年代中，香港经济起飞，通胀亦很严重。1981年股灾，加上中英开始就香港的前途谈判，市场反应忧虑，引发信心危机，导致港元大幅贬值。1981年，每5.13的港元可以兑换到1美元，但到了1983年，要9.6港元才可以兑换到1美元。货币贬值，市民都去到银行提款，超市货品大幅加价20%，市面出现抢购潮，很多日用品被抢购一空，有银行因为挤提而被政府接管，全城陷入恐慌。为了稳定社会民心，港英政府在1983年的10月17日落实联系汇率制度，将港元汇价定在每7.8港元对1美元左右的水平，而且一直沿用到今日。80年代到现在，虽然香港经历过多次的股灾和金融危机，由于香港拥有庞大的外汇储备，港元汇率安然无恙，金融体制亦都顺利运作。